你对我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是喜欢我还是？ 你干嘛呀？你还没回答我问题呢。我刚才那，难道不是最好的回答吗？我要你亲口告诉我。 Jangan lupa SUBSCRIBE, LIKE, KOMEN dan SHARE video ini. 嗯，贾兰，今天早上的时候，我去了你去的那个公司。我说过我不想被剧透未来的人生。好吧，那我不说了。嗯，既然你去都去了，那我还是听一听吧。 你见到我了吗？我过得怎么样？二零二二年，你是穆世明的女朋友，过得还很滋润。<laughs> 我和穆老师，怎么可能是你搞错了吧？我只把穆老师当成我的前辈和一个偶像，我们两个一点男女之情都没有。我怎么可能四个月之后是他女朋友啊？再说了，只是过了四个月，又不是四十年。穆世明本来就是你学生时代的偶像，工作之后又是同事关系。 而且他现在甚至毫无保留的指导你，天时地利人和他全占了。如果他向你表白，你会拒绝吗？嗯，你分析的还是挺有道理的。陈佳兰，这是你自己分析的。再说了，我不是已经认识你了吗？我已经成为你的室友了。我们刚刚。 总之，根据蝴蝶效应来看，未来肯定不是你今天见到的样子。处在同一个空间，否则时空融合就会崩塌。什么时候开始堵的？欠了多少钱？到底欠了多少钱？ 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，郑月。刚才你和追债公司的谈话我都听见了，你还想瞒我到什么时候？相信我，郑月，我自己可以解决。你先别告诉吉荣，我不想他担心我。你现在才想起来吉荣？吉荣是公众人物，你是吉荣的哥哥，如果让别人知道了，吉荣的哥哥。 欠下了赌债，欠了很多钱，这对他影响是很大的。你难道不清楚、没想过吗？我知道，我当然想过，我也没想到事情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就有人故意带你去的。前两年吉荣红了以后，有很多应酬他不想去，那我作为经纪人，我肯定要去啊。 一些客户、金主，他们喜欢玩，我就得陪着。我运气又好，一来二去的一直在赢。我没想到后来，是是是，我知道现在说这些没有用。郑玉，你真的要相信我，我一定可以解决这个事儿的。我会摆脱追债公司，我不会对吉荣造成任何的影响。你是我弟弟，我从来没有求过你吧？那今天我求你了，这件事情替我保密好吗？ 你老实告诉我，你到底欠了多少钱？十几万。两百多万，两百多万行了吧？